为了体验人枪合一，我们的记者也获准参加这次实弹射击。我现在手上拿着的是和191相配套的聚合物透明弹匣。我们从外观上来看啊，它和我们平时看到的弹匣的形状没有什么区别，但是在阳光下看，有一个显而易见的特点是透明，可以看到内部。我们再来看，根据它的刻度和数字就能知道里面的弹药量，这对于射手来说非常的重要，知道自己的剩余弹药量，从而调整自己的作战方式。虽然只是改动了一小步，但对于在战场上来说起到了很大的作用。